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义，讲穿衫说穿衫，有人重视穿，嘛有人讲究怕。啊，衣冠真要紧。今仔日俗语要来讲一个啊，穿衫装塌咧。实在讲吼，穿衫表面上看起来是外观尔，啊，毋过这甲人生社会上种种的经历是真牵连哦。头一句咱来讲，应该这句话真侪好朋友你拢捌听，讲衫爱新，人爱旧。是啦，换新，毋则人讲过新年穿新衫。即马社会已经进展，甲讲旧衫会当改变做新衫，这就是环保的观念。啊，毋过吼，穿衫爱新，人颠倒是爱旧。毋则嘛有迄个较趣味的俗语话咧讲，讲旧人算好吹过，旧感情就好做伙。有影你朋友嘛共款，也是包含讲亲情50，你若久长交陪，你着互相真正会相在性。当然人就好做伙咯。啊，讲到穿衫。我哪有人吼，真正较无讲究，毋则有一句话俗语咧讲屁想，讲吼你抬猪啊一身，拜佛啊一身啦。啊，实在讲，咱穿衫真正着爱看款所在，毋则咱来家己讲我抬猪啊即身躯，拜佛啊即身躯，这都无要紧，因为讲吼我含慢穿衫，家己伫咧笑家己，这讲会通过。但是人若安尼伫咧甲咱议论的时阵，咱着爱检讨啊哦，咱着爱反省讲，是毋是咱？穿衫拢无看场面，啊，讲穿衫，另外穿裤，我哪有俗语话呢？有一句俗语即马较罕得听，毋过真侪老辈永早是定定咧讲哦，就是讲吼，咱若家己犯错误，咱家己爱检讨，爱自觉，毋通等甲人来讲啦，毋通人伫咧嫌咱讲抬猪啊，即身拜佛啊，即身的时阵，咱才会晓旁个歹势，咱得爱家己先自觉，先反省，衫着爱穿互端正，衫着爱穿互下场所。啊，共款，咱若有做毋对的所在，即句俗语话讲，经理人裤家己脱，脱裤要创啥？煞毋知影讲，咱永早咧讲脱裤就拍骹床哩。啊，你若捌经理的人，你毋免等人讲，经理人裤家己脱，家己爱晓检讨，家己爱晓反省，家己爱会晓认错。啊，讲到裤，啊，佫有一句俗语话，即咧表示讲，旧感情好做伙，衫爱新，人爱旧。朋友若交一个久，也是讲。厝人、亲人互相在成的时阵，感情好，好到什么程度？就是正讲叫做扩大甲收敛，因为两个吼，都人时无人日，不时都咧做伙。讲到话就真投机，这朋友中间也好，也是讲两个翁仔某感情好，咱拢听好用即句来讲，讲扩大甲收敛。即几句的俗语话，就是讲到穿衫，讲到穿裤。古早俗语应用到即当时，悠远也是真有效。毋则佫正安尼讲。有人重视穿，嘛有人讲究怕。衣冠是真要紧哦。俗语咧讲装塌，